再走，今天的故事要有。本节目将跟你一起度过可能属于你，可能属于我，可能属于今天的大小事。我是圣雄，你说今天几号呢？今天是西元2024年民国113年9月17号星期二。今天放假是农历的8月15。没错啊，今天是中秋节。今年的中秋节没有连假，但也不用补班。不知道你打算怎么过今天呢？吃了多少月饼，多少柚子啦？今晚要去烤肉赏月吗？这些应景的活动其实都有它背后的含义，你知道吗？赏月也有月圆人团圆的意思，希望一家人能够团聚。月饼自古以来呢，就是中秋节祭祀神明的贡品，现在更是中秋节送礼的首选哦。它的圆饼造型啊，也跟满月是同一个意思，象征着团圆。柚子的谐音柚子呢，就是保佑子孙的意思，所以在中秋节吃柚子也有祈求神明保佑子孙的意思哦。至于烤肉嘛，会在中秋普及化，这其实就是一个广告打太好的结果啊。1980年代啊，万家香在广告打出了一家烤肉万家香的广告词，红到了现在。金兰酱油呢，后来也加入战场，拍出了洗脑的大家一起烤肉的广告，加上各大卖场当时顺势推出了烤肉套组，这个活动就一路烧到现在，变成习俗啦。周二书房周二开张啦！今天选哪本呢？今天想跟大家介绍的是一本英国100年的经典文学《柳林风声》。这本书应该很多人都看过或听过吧？是的，它就是常驻心理学排行榜的年度畅销书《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师的故事原型》。但其实基本上《柳林风声》呢，就是一本故事书啦。它的作者呢是肯尼斯·葛拉汉。这本书原本是作者讲给他儿子听的床边故事。它最早是在1908年出版的哦。我看的这一本呢，是后来郭瑜改写的，在2022年出版的。你不要觉得它只是一本给小朋友看的书啊，大人其实也非常值得看一下。他的故事很单纯，没有太多的迂回。在故事跟角色的设计上面呢，因为比较单纯，所以可以更直接的让人看到最根本的一些问题。可能因为它本身就是儿童文学，所以你在里面可以看到很多很纯粹的那一面。故事的主要角色有4个，鼹鼠最先出场。故事里的鼹鼠呢，是一个很聪明很机灵，我觉得它比较容易被自己好奇心给驱动，是属于比较浪漫派的那种动物，有时候会忽略掉很多对现实面的考量。但其实对花花世界好奇当然也不是说是什么坏事，只是有时候会因为这样无意间就把自己陷入了危险之中，然后会比较容易忽略到自己本身就拥有的东西。接着出场的是河鼠。河鼠呢，在故事里面相对它是比较安定，比较追求稳定，不太会选择冒险的那种个性。在朋友之间，我觉得会是那种很可靠、很值得信任、包容性很足够的那种存在。他还是会有向往的东西，但是对于他向往的东西跟生活呢，他可能就是既期待又有点怕受伤害的那种心态，所以不太敢去追求，是比较保守的个性。接着呢，就是本故事存在感最强的蛤蟆先生了。在故事当中的存在感完全表达出了蛤蟆碰轰的性格。其实在看书的过程当中啊，我有几度真的觉得这蛤蟆真的是挺白目的美化自己跟现实的功力真的到一个夸张的地步，没有下限，极度的没有眼力，真的就是一个纨绔子弟。如果不是他爸爸留下了很多的钱跟庄园给他，我看他可能也很难生存在世界上。感觉他就是比较流于表面，
但可能在这样的个性底下，他的内心就相对其实是很空洞、很脆弱的，他没有办法去面对他自己真正的感觉。其实也是比较天真啦，可能在成长的过程当中被保护得很好，所以他没有真正的随着他的年纪一起长大。但说实话，单看蛤蟆的优点的话，他的脑袋其实是很灵活的，口才很好，随机应变的能力蛮强的。说实话，胆子也是大的啦，但是就是很可惜，就是把它用在一些奇奇怪怪的地方上面。然后最后出场的就是獾这样子讲，可能大家比较不知道是什么动物，它有点像鼬鼠的那一种，但是它是比较强悍的那种夜间动物，它是食肉目鼬科的一种哺乳动物。老獾呢，它其实它的设定上面是属于蛤蟆父执辈的那一代人，他跟蛤蟆的老爸是好朋友，可能也是因为比较年长的关系，所以他给人一种很严肃很权威的感觉。老獾虽然给人家比较有距离感，但我觉得他骨子里面就是一个很热心，个性比较是那一种很有原则、很正义、很有责任感，就是会有一种严父的感觉。虽然会有一点怕他，但是又觉得有他在的话会很安心。那这4位呢，各自有各自不同的性格，那整个故事呢，友情扣得非常紧，不断的去强调朋友之间真挚的情谊很重要的一件事情。朋友之间应该扮演怎样的角色跟他的责任，我觉得作者透过角色说明得很清楚。朋友就是不惧怕得罪彼此，在一些大是大非上他不容妥协，身为朋友就应该告诉对方什么是正确的是非观念，就不对的我就明讲，对的我就鼓励你，这样身为朋友就是对的事情我愿意支持你、鼓励你、帮助你，但是不对的事情我一定要告诉你，我一定要让你知道，就算这会让我们两个之间有一些冲突，我还是要让你知道。我觉得这是比较真实的层面。整个故事的节奏蛮轻快的，故事当中的动物展现出来的性格呢，可能其实都代表着我们身上的某一个部分，作者只是把它独立然后放大，让我们在看的过程当中呢，能够比较清楚的针对它里面每一个点分开来检视跟分析自己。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大人也可以看的原因。那它里面呢，也会同时不断的鼓励你不要去害怕做出改变，勇敢去追求你想要的，不要固步自封，也不要忘记珍惜你自己所拥有的一切。那跟大家分享一下我觉得里面说的很好的一段，给自己一次冒险的机会，专心听从远方的召唤，趁着时间尚未悄悄溜走的时候，你只需要关上你自己家的大门，迈出崭新的步伐，然后你就能走出一成不变的寻常日子，跨进全新的生活啦。其实就是鼓励大家微小的改变呢，它也可以让你的生活开始变得很不一样。问问你自己真的想要的是什么，然后为你自己去勇敢一次。儿童文学啊，就是有时候能够带给大家很单纯的启发，所以偶尔看一些童书或是绘本啊，反而可以让自己的心思一下子就变得很开阔。这本《柳林风声》还有用他的故事做改编的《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师》都分享给大家，有兴趣的可以去找书来轻松的阅读看看哦。如果你也有看过这本书，或者是蛤蟆先生去看心理师的这本书的话，也欢迎你可以发信给我们，或者是在 IG 上面留下你的讯息，我们很期待收到你的留言呐。希望你也会喜欢这些故事。9月17号的今天究竟是谁的大日子呢？祝台湾主持人徐乃麟、台湾音乐人黄大炜、台湾艺人张立东、台湾歌手何维健、许富凯、香港演员翁虹、蔡少芬、韩国演员罗仁友以及南智炫，还有今天生日的朋友们，生日快乐哦！9月17号的今天几号？提醒大家，今天是今年的第261天咯，距离2025年只剩下105天。如果有想到什么想做的，今天开始放手去做吧。我们明天见，拜拜。